我们先来看一下前面的两个蹄子。这蹄子有多少斤？五百多。五百多斤。长马的话得多少斤？长马八百斤。七百斤啊？不到这时候少了。每天都是这，这个。这是背着来着。嗯、这走道这得撇着腿走吧，不撇着撇烂了，这个是乌羊背，这是车呀，东装车的。鸡一屁乌乌羊碎，那个车老占那个装的菜，人家装的都装不了。你这动的啥是怎么着？不动。好嘞。哎，注意点啊！谁买了二姐子的驴？都来过来结账吧啊！谁卖给二姐子的驴子，在办公室来结账吧。站立！对啊，对啊。很抬腿啊他，嗯，很抬腿。哎呦，对的吧？你说你们家养马？现在北京这个物价，水多少钱了呀？你大爷那六米五的车的，咱用的啊，不是车主任，我挺贵的。这个绿梯还是挺健康，这个绿梯还是挺健康。好，这个绿梯也好。是，长马力，不干活也不定长，不骑着不玩也不好。哦，不是在没电着，没电着。在头里了，有点怪。再不能动了，再动出气了。出气模式。如果说看看拨了拨这儿。这是什么模式？啊，你对向稍微动它一点。你动了就出气了。这是软气儿，不能动了。我知道是软气儿。这劲儿没电了。行。这拿下来的有点缺。不掐豆子呢？豆豆。怀孕了，这个驴怀孕了。对，怀孕了。嗯。
这是棒棒上的，麻烦，随便的。